大家好，这是彼得。人在上海，已经被封闭了40多天，快50天了吧。说实在的，之前有那么几天，我也真的沉浸在那种早上抢不到菜的沮丧，以及刷了朋友圈、刷了手机以后那种无助感，或者有的时候错过了小区团购，觉得自己快要饿死的那种焦虑中。那如果这种负面情绪你不能很好的去消化或者是处理，影响到你的心理状态，也会很大程度上影响你的免疫力。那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我去处理自己心态的一些方法和经验。那第一点我想说的呢，就是保持连接，在你的附近建立新的联系。因为在家里待着，你会被剥夺掉很多社交的机会，你没法跟朋友见面，更别提说什么吃饭、看电影、一起聊天这些。那社会连接对于我们保持正常的精神状态真的太重要了，因为人说到底还是一个社会动物。那如果你因为时常在新闻或者是朋友圈看到有一些需要帮助的人得不到及时的帮助，而产生这种无力感，那为什么不试试帮助你身边的人呢？其实我们楼的微信群也是这次疫情才加起来的。那么其中的契机呢，就是我们4楼有一位老太太，那她是一个独居老人，身体也不太好。那有一天呢，楼组长去关心老人的时候，就得知他们家已经没有水果很多天了。然后，于是我们就开始一场水果接力，然后我们每个人家都把家里有多出来点水果放在门口袋子里面。那之后老人家下楼做核酸的时候，人家拄着拐杖下楼还送我一袋小零食，搞得怪不好意思。那天以后，我们这个楼道群就热络起来了。不管说是互相借东西，还是分享一些做饭的心得。那之后有一次我做罗宋汤的时候，发现我没有番茄酱，5楼的人家还借了我一瓶。那很多邻居有可能他们住的时间都比我长多了，他们就觉得好像之前这么多年大家都没有那么了解。这么一来呢，大家好像像个新的家庭一样。我想这可能就是罗翔老师所引用的要爱具体的人而非抽象的人，或者像先彪老师所说的要找回消失的附近，真的会给你一种很强烈的踏实的感觉。那第二点呢，就是借助心理学工具。之前看到 Know Yourself 公众号也在疫情期间推出了一系列心理健康相关的课程，最关键的是他们都是免费的。那他们的日常推文选题都还挺有意思的，不管是哪种亲密关系、心理学场景，你似乎都能在这边找到共鸣。很多同学都说看着看着就代入了。那只需要在关注后，在回复栏输入疫情，就可以跳出4个资源。那其中有疫情期间心理状态自评手册，包括是否担心自己跟身边人的健康状况，那也包括了一些食欲和睡眠状态这样的问题。那当你完成了35道题之后，你就可以查看解析，可以看出它是会从5个方面去评估你的心理健康，包括抑郁、强迫、恐慌、疑病和愤怒。看得出来就是可能强迫和恐慌还是有一点。那我的抑郁表现是没有的。强迫行为好像有一些，因为我回顾自己的一些行为，那回了家以后，我也会严格按照洗手的程序来洗手，并且做一个消杀。然后恐慌情绪有中度，我觉得可能跟我自己就是囤了很多菜也有关系。那疑病的表现我可能是没有的，愤怒的表现其实也还好。那总的来说，我觉得这份测评报告还是能一定程度上反映出我目前的一个心理状况的。所以大家也可以都试一下。那心理调节公开课大概会有9节，5分钟到10分钟之间的一个迷你课程。今天跟我的好朋友视频聊天，过程很愉快。你可以把这些快乐的小事写在便利贴，贴在你的床边、电脑旁或者是家里它就会给到一些比较具体的一些贴士，或者说一些具体的举措，你可以去跟着练。那其实我最喜欢的还是因为它包含了4节冥想课程，包括晨间定心、稳定空间、心慌急救和这个祈祷接纳世界的无常。那晨间定心就很适合早上6点狂点了10分钟抢菜无果、心率飙升的我。那之前的视频中大家也安利过冥想，那大家也可以通过这个机会去上手试一试。那第3点呢，就是大家尽量保持自己的作息状态的一个稳定我知道大家居家学习或者办公，虽然说有很多的时间可以用来自己调配，比如说你想集中的学习也可以，或者说是你想1个小时休息换时间也可以，但是肯定有很多同学就是熬大夜，然后早上起来把网课挂上，然后睡到中午起来，每天就吃下午这一顿饭，说不定晚上还要加顿夜宵。那到了晚上，如果你发现自己今天基本什么都没有做，你就会陷入一种新的问题，就是你不太想睡觉，因为你觉得你在清醒的时间里面还没有做足够多的事情。这个时候你又会开始在床上刷手机，
然后看一些新闻，看一些资讯，你又会陷入一种新的焦虑。然后等你睡觉的时候已经3、4点钟了，你第二天早上起来又陷入一种新的循环。那哈佛医学院援引了一篇 meta 分析就指出，要上夜班的打工人平均来说要比上白班的打工人抑郁情绪提高40%左右。那当然这跟晒太阳有一点关系。那晒太阳不光可以帮助你吸收维生素 D， 当然维生素 D 对于你的免疫力有至关重要的作用。晒太阳也有研究表明可以促进你的心情，你每天接受的阳光日照会影响你的精神状态。此外，晒太阳也可以增加血清素 serotonin 的分泌，这种物质被发现可以参与情绪的调节与认知。那除此之外呢，晒太阳也可以帮助调整你的作息，也就是平时我们所说的昼夜节律，不光让你晚上睡得更好，并且也可以调整你整个生物钟。当然，如果你们家有园子是最好的了，如果没有园子呢，在飘窗或者窗户边上坐一坐，看看书也是非常好的选择。那今天视频到这里就要进入尾声了，如果你喜欢今天视频，不要忘记点赞、投币、收藏。如果你有什么感兴趣的话题或者想听的节目，也欢迎你在评论区跟我一起聊一聊。那这是彼得，我们下视频再见，拜拜。